警方接到报警，在一个别墅住宅区内，一辆汽车撞到树后着火。警方和消防赶到，扑灭了火，发现车上主驾和副驾两人全部死亡。主驾死者的父亲啊是第一目击者，此时却神志不清，认为是猫复仇杀了自己的儿子。猫都死了，我要你索命去死，叫猫还我儿子命。副驾死者呢是主驾的邻居，两人啊有经济纠纷。他明明写了欠条还是不还，肯定是催急了他就把我老公给杀了。那他不是准备还钱了吗？哪里能够看出他要准备杀人？法医检测后发现，副驾死者在汽车着火之前已经死亡。后续警方锁定犯罪嫌疑人盛楠，提前在家中将老公杀死。副驾死者究竟是如何被抛尸的呢？主驾死者又为何而死？案件进入新的拐点。你都被他掏空了，他一天到晚在这圣母心泛滥，赌狗没有心的，拜托你醒醒吧。你爸爸就是你妈妈杀的。够了，你有完没完？你祸害了你儿子，现在还要祸害我儿子吗？买药上美团，本节目由美团买药独家冠名播出。加入芒果 TV 会员，抢先看正片，会员尊享加更推理完整版等更多精彩内容。Hello， 早上好。青青姐，嗯，就是我来这边来的挺多天了吧，就感觉自己的表达还是不太清楚。表达不清楚？不是，我看你的这个表达能力可以的呀。就感觉自己的条理还有逻辑可能还是差一点。但是我觉得首先你的表达能力就很好啊，就是我去年刚参加这个考核的时候，我的表达能力就没有你现在好，也是慢慢的，我的队友给我的鼓励，还有牛头给我的一个引导。嗯，一定一定要表达出来，让老师知道。尽管说你觉得他是不确定的、待定的，但你一定要告诉两位老师，因为他想要看到你在这场案件里面你看到的东西，你不一定看到的都是对的。嗯，这样老师也能看到你的成长和收获。对，它都是一个过程。嗯，我觉得你很优秀的，你要勇敢的说出来，大胆的说出来，因为错过这种学习的机会，以后会几乎会很少。所以归根到底还是你的声音太小了，你声音真的小，加油啊！谢谢。Hello，Hello， 在干嘛？学习。我在猜可能性。这个可能性是有的。我推测的是副驾已经死了很久了，火烧程度不一样。主驾驶在那边坐着，有一个人尸体搬到你上面，你却无动于衷，肯定有中毒。一旦中毒是乙醇还是其他精神内容，就要看以后检测。嗯，
留一个问题给你们，吹风机上的血是怎么回事？我觉得他有可能不是同一天作案，他有可能是提前一天就人就已经死了。提前一天就已经死了？对，因为如果要冻成那样的，至少是八小时，再往上很多。哦，在冰箱里也是是吗？嗯。丁春风要么就是拿来解冻的，要么就是拿来砸人的。老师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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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样啊，我宣布一下，我想把最后的考核任务跟大家发布。第一个，请大家根据死亡原因结合一下尸检和关键物证信息，把这拍摄的关键物证还有现有的发现和实验室结果，让它形成一个证据链的闭环，推断嫌疑人。不管是民事案件、刑事案件或者行政案件，一般按照规定，它大概有八大证据：物证资料、文证资料、鉴定意见、勘验报告和实验室结果来支持他犯罪，在时间上、在地点上形成一个闭环，要去关联，要有合法，这样的话才能使犯罪分子或者罪犯绳之以法。证据链就是我没有去做过这种类似系统的这样的一个证据链。建立这个证据链，就是每个证据之间都是那种存在息息相关的那种关系，所以这个地方是比较难的。另外一个主驾驶的就是悠悠，他前夫要把他死因搞清楚。嗯，就我现在就把悠悠的前夫的尸检的资料给你们一份看完以后，你们觉得还需要什么材料，就告诉周老师和我，好吧？开工，开工。就是我把相机的内存卡给搞丢了。我们今天都拿了相机了，所以呢，你们要重点流程要照下来。老师都说到用证据链的这个形式的时候，就它是意味着你就是要把你这个照片往上去进行粘贴的，然后我当时就觉得哇，这个肯定是很严重的一个问题。就是老师在去讲述这个案情的时候，我当时就是久久都不能从这个案件中脱离出来吧。当时就把这个内存卡给我了，然后我下意识我可能就塞到口袋里了。好在最后是找到了，但是我肯定会吸取教训，下次保管好物证。